看到眼前这座巨大深坑，不少人都会误以为是核武器爆炸造就的。事实上，它的破坏力远比核武器还要恐怖。这座大坑是远古陨石撞击地球留下的痕迹，肉眼观赏就能感受到它庞大的规模，亲身来到现场才能体会到十足的震撼。很多人都会心生疑问，陨石撞击形成大坑，为何只能看见坑体却找不到陨石本体？大家常会把陨石撞击当成石块砸进泥土原地留存，这样的认知并不符合真实情况。陨石会以极快的速度直冲地表，撞击瞬间巨大，动能会立刻转化为超高热量，撞击核心区域温度急速飙升，地表岩石随之瞬间碎裂融化，最终不会留下完整的陨石残骸。这般强悍的冲击力，世间物质都难以承受。不少人也会疑惑，是否是大量陨石接连坠落，才造成了恐龙族群彻底灭绝？在磅礴的大自然力量面前，世间所有生物都显得格外渺小。天体撞击足以改写地球生命演化轨迹，渺小的天外星体便能撼动整片大地生态，也让我们深深感受到宇宙蕴藏着无穷且难以估量的强大力量。